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八分电影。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悬疑电影《特殊嫌疑犯》。影片讲述了中学老师林文因为一次对自己学生热心的帮助而变成了杀人嫌疑犯，最终找出凶手为自己洗脱罪名的故事。影片开始，故事主人公林文是一个语文老师。一天傍晚，林文在回家的路上偶然碰到了自己班上的四名女生。既然碰到了，那么作为老师，林文决定对自己的学生好一点，就热心地送了四位女生回家。可是没想到的，这四名女生中其中一个人当天晚上就在小树林里被奸杀了，嘴还被撕烂了，而且她还是最后离开车的那一名。昨天开车送四名女学生回家的林文当然成了最大的嫌疑犯。警察当着全校师生的面抓走了林文进行询问，但是最终也没有找到什么实锤。林文因为没有确凿的证据而被放了出来，但是经这么一闹，学校里关于林文的传闻已经闹得沸沸扬扬。学校里的老师疏远他，同学排斥他，家长也来闹事，所有人都认为林文就是凶手，就连校长也建议他先停职一段时间。林文再也受不了了，自己明明是清白的，现在却成了过街老鼠。于是林文决定靠自己的力量找到凶手。第二天，林文来到案发现场，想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证据。正巧有一些民工，民工告诉林文有个放牛的老李，他也许知道。于是林文又找到老李，老李说那天好像有个骑黑色摩托车的人，行迹很可疑。但是这样的线索根本不足以洗清林文的罪名，他只有继续等待机会。这一天，林文遇到了之前搭车的四名女学生中其中的一名，这名女生告诉他了一个重要的线索，就是出事当天有个脸上有刀疤的奇怪男人总是盯着他们看，他觉得这个男人很像是之前被开除的楼管。林文觉得这或许就是案情的关键，赶忙来到学校查明了当年楼管被开除的事情经过。刀疤男名叫韩正龙，当时女生宿舍线路出了故障，韩正龙和另一名楼管来到女生宿舍处理，后来有许多女生发现自己的内衣丢了，于是韩正龙变成了嫌疑犯。虽然没有证据，但是所有人都默认了他就是小偷，还让他毁了容，脸上留下了刀疤。林文觉得十有八九就是他干的了，他找到了韩正龙的家，谁知道刚进门，韩正龙就举起刀要来砍他。经过一番搏斗，最终还是林文赢了。韩正龙揭下面具，道出了自己这么多年的苦楚，原来他当年也是被冤枉的，自己根本没有偷什么女生内衣，而当年指证他的正是被他杀的那个女生，所以他要狠狠的报复，在奸杀他的同时还撕烂了他的嘴。真相终于大白，林文最终洗脱了罪名，回到了学校。这部电影向我们展现了舆论和流言蜚语的可怕，他们是一把看不见的刀，能杀人于无形之中。其实很多谣言都是根本没有证据的无稽之谈，但是它却能让受害者在心理和身体上承受巨大的伤害。就像片中的林文和韩正龙，其实他们都是舆论的受害者。如果在出事之后，我们都能多一些理智，少一些人云亦云，是不是就能阻止许多悲剧呢？好了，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